趁媳妇吃饭，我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媳妇。欣欣，干什么呀？想吃自己煮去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肚子有点不得劲儿。你肚子怎么了？一人黑呀吃回肚子了，都吃那个金针菇哈，我今这越磨越痒的给拉出来了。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你看不见我在这吃饭呢，你在这恶心我啊？不是你吃你的，我说我的不碍事儿。你看那金针菇哈，都这么长，整整齐齐的哈都出来了。我和你说一下我的症状。作为专业的演员吧。你他妈能不能给我闭嘴啊？你诚心恶心我是吧？我是吃饭呢。啊，不说了，媳妇儿，你这是吃什么啊？你瞎也不会看米线，想吃自己煮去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看了好像可辣的，我怕我吃了这越磨越痒的给拉出来了，我顶不住，你知道吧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这诚心的是吧？你就不能让我好好吃个饭，你就在这恶心我是吧？你怎么这么恶心人？你瞧到我没发现这么恶心啊？不是媳妇儿，我肚子不得劲儿，你都不知道关心我一下啊！关心。你要不舒服呢，你去床上躺一会儿，等我好好吃完这顿饭，我好好关心你去，行吗？我不想躺了，你吃吧，我不说了。接受嘴你风度。偷偷打开音效。你怎么回事啊你啊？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。你放屁，你能不能挑个时间放啊？不是，我这不是肚子不舒服啊，我没有夹住啊，那你不舒服，你能不能出去放啊？那你非得在我吃饭的时候，然后搁我跟前放，你都恶心死我了。嗯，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我不放了，对不起啊，媳妇儿。不准放了啊！啊，再来一次。哎呀，我你都不能忍一下吗？不是我没有夹住，我不是故意的呀。好了，你快点吃吧，我起来走啊，走。哎呀，走一下舒服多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，我这是有没有夹住？我实在是肚子不得劲儿。你他妈赶紧给我滚啊！我吃个饭呢，你在旁边噼里啪啦，你到底想干啥呀啊？不好意思啊，我没有夹住，对不起啊。你赶紧从这儿给我滚走，别在这儿恶心我了。好了，我不放了，我保证我不放了，你吃吧。你再放，你信不信我弄死你？我要是再放，那这个你给我堵住行吧？烦死了！你吃个饭，你在这一个屁接着一个屁的，你就诚心的，我跟你说。不是，好了，我不放了，你吃吧啊。哎呀，哎。你是不是拉裤兜子里了？我也弄不清，媳妇儿，我感觉这会儿臭乎乎的。哎呀，我他妈都要生了，孕反被你整出来了，你赶紧滚回来换裤子去啊！不好意思啊，媳妇儿，你不要生气，我去啊，你赶紧吃吧啊。是，我被你恶心的，我还能吃下去吗？赶紧换裤子去，我给你拿钥匙。媳妇儿不用拿一个，你闻闻不臭，你闻闻。滚，离我远点啊！你还嫌恶心我恶心的不够是吗？还不闻，你赶紧滚，赶紧换裤子去。媳妇儿，你好好闻闻，真不臭。不都是你了，不要吐了。我用音效逗你玩的呀，你看啊，你听了啊，你看，我没有闹肚了，我逗你玩的呀。我逗你的，我没有闹肚了。你他妈是不是有病？是不是有病？